芬兰入约，其作用远不如只有芬兰面积1/10不到的波罗的海3国中的任何一国，所以只是一个象征意义而已。大家好，欢迎来到罗富强观察室。本期我们聊的话题是：芬兰刚刚入约就开始威胁俄罗斯，芬兰入约效应有多大？据俄罗斯观点报网在4月17日报道，北约威胁关闭俄罗斯进入芬兰湾的通道。芬兰人开始讨论改变奥兰群岛非军事化地位的问题。奥兰群岛位于芬兰西南部的芬兰湾口部海域，是从波罗的海进入芬兰湾的必由之路。奥兰群岛不得部署军队的决定是在1856年做出的，从那时起，这一地位多次得到各种协议的确认。芬兰入约后，该国的公民倡议网站立即开始就关闭俄罗斯驻奥兰群岛领事馆一事征集签名。这是芬兰加入北约之后第一个针对俄罗斯的动作。专家认为，该群岛的重新军事化和俄领事馆的关闭已不可逆转。这是第一步，但仅仅是一小步。接下来的情况可能是美国的导弹将部署到芬兰，就看芬兰是否同意了。但按照北约规章，芬兰有义务接收北约部署的任何部队，包括核武器部队。2023年4月4日是人类地缘政治日历中的又一个历史性日子。这一天，芬兰正式成为第31个加入北约的国家，从而使得俄罗斯与北大西洋联盟的边界总长度翻了一番，达到2600公里。很多人认为，芬兰加入北约，北约就能从芬兰与俄罗斯漫长的大约1300公里边境线上随时发起攻击，但实际上，这只是从地图上的极为肤浅的看法，并没有从军事地理方面深入研究。可以说，北约基本无法从芬兰陆地向俄罗斯发动进攻，因为芬兰与俄罗斯之间的陆地绝大多数都是无人区，并且湖泊、沼泽和森林占比起码占据95%。稀有的几条道路很难通行大型装备和车辆，根本就无法成为大部队机动与作战的地区。这样的条件最利于防御，而不利于进攻，只有小分队行动的价值。芬兰加入北约的价值在于2个方面：一是前面所说的在波罗的海上封锁俄罗斯的舰队前出，但实际上，在现代反舰武器面前，一旦打起仗来，波罗的海上任何国家的军舰都是靶标而已，没有太大的军事价值。而是成为北约部署核武器的主阵地之一。这样一来，圣彼得堡及莫斯科就将非常危险。但是这只是威胁而已。真到了使用核武器的那一天，美国直接从本土发射导弹就行了。问题是，芬兰接受针对俄罗斯部署的核武器，绝对是引火烧身的愚蠢之举。芬兰民众会答应吗？有人说，俄罗斯最头疼的是北约将在芬兰部署防空系统。这就是不懂地理的原因了。从俄罗斯向芬兰方向延伸，是西北方向的瑞典和挪威，然后是大西洋彼岸的格陵兰岛，而非北约主要国家。俄罗斯怎么可能会向那个方向发射导弹？综上所述，芬兰加入北约的确意义不大，否则的话，芬兰早就被美国弄进北约了。美国现在让芬兰加入北约，不过是为了从政治上展现自己阵营在变大。也正因如此，普京才会表示不反对芬兰加入北约。芬兰入约，其作用远不如只有芬兰面积1/10不到的波罗的海3国中的任何一国，所以只是一个象征意义而已。好，本期话题就到这里，我们下次见。